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酱子。那我们这边的话呢，换上咱们的小佐助啊，继续咱们的剧情，看一下咱们小佐助都会遇到一些什么事儿。这是雾影忍者，这一段果然是下雨啊！臭脸小鬼，哎呦呦呦，这触感感觉不太对。我觉得佐助还是比较冷，他没有那么大的反应啊。走，好，哎，我们这还好是在这个有招式啊，不然我觉得我应该被他撞倒了啊，还是倒了，哎呀呀！好的啊，那咱们的话呢，就下一集接着继续吧。